说，我说了我不喜欢你。你不喜欢我什么？我改还不行吗？我不喜欢你喜欢我。喝点什么呢？啊，一杯美式，去冰三分糖。你怎么阴魂不散啊你？我喜欢你。你看我们口味都一样，可能这就是天生一对吧。放开我！我喜欢你。我喜欢你，我们去约会吧。你怎么又来了呀？嗨，我还有约，我晚点再来找你。他怎么又来了？对啊，烦死了。烦吗？我看某些人好像心动了。才没有，哪有人刚见面就表白的，多半是个海王。那你先还夸他专啊？我看他挺认真的，你要不要考虑一下？你怎么还在这等啊？我们在一起吧。可是你从来没有说过，你为什么要和我在一起啊？没有理由，我就是要和你在一起。我就是要和他在一起，我就是要和他在一起。嘿，我说了我不喜欢你。你不喜欢我什么？我改还不行吗？你怎么阴魂不散啊你？我喜欢你，我们口味一样，可能这就是天生一对吧。你和姓周的那小子都在一起三年了，到底什么时候结婚啊？哎呀，准备了，你别急，我先不跟你说啊。你这是我们结婚吧？我你不愿意。